法灭之时，忤逆浊世，魔道盛行，魔刹操控人心，再无慈悲，更相憎，众生坠入冰封炼狱，永无天日。乱世中，自有少年英雄，勤尽奸诡，降妖伏魔。臭和尚，你竟敢与本尊为敌！少林寺自开宗立派便以传法济世，行武道降魔，奈何这罗刹是由世间恶念幻化的，靠着寻常功法根本无力相抗。还好达摩祖师给我们少林寺留下了一根降龙法杖。徒儿切记，真龙显，妖无灭。该去挽救天下苍生了，给我醒醒吧！不好，有妖邪降世！他奶奶的！魔法时代，众生恶念泛滥，魔强法弱，大劫将至啊！哎，还好，祖师爷给我留了一手。只要有龙头棍，就可以封印妖魔了。我找什么东西来着？困了，睡会儿觉吧。我说徒儿啊，你还睡啊？皇城要出大事了！这皇城看着可真气派啊！你可是我花重金请来的降魔师，到了国师府，别给我丢人现眼。老头，这么大个院子，连个人影都见不着。不会真闹妖精吧？都说国师修仙修成魔了，这妖我看的就是疯了。一会儿你给他开副药吃死他。我要吃人。哪有什么妖精啊，躺了这么长时间，国师饿了吧？等着我就给你抓活人去。圣人了吗？
吃了它，吃了它就不怕了。早您就出来遛弯来了，大病初愈，我给您弄点软乎的吃吧。啊，您等着。我的妈！你直接救我！太吓人了。我没看错的话，你是老鼠精吧？爷爷，你说的对，天下妖精是一家。其实我就是一个过街老鼠。爷爷，你以后得多照着我呀。这有脑子哪一步啊？也是人，凭什么不能成亲啊？做事要讲道理啊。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，你们都是看着我长大的娘家人，大不了我给大家伙儿道个歉，这事儿就当没发生过。你怎么也不说话？难道你是想反对这门亲事？你想饶命吗？哎呦，错了，女侠。过了这座桥，就是我初恋的地方。少林，姑奶奶，我回来了。砍着烟树啊！女魔头过来了，快跑！跑啊！哎呦，我的娘！哎呦！正所谓拳脚无眼，小胖子，我有多狠毒你是知道的。说，你们大师兄到底在哪儿？大师兄正在那儿扑毒重伤，妖怪啊！啊！上天啦！佛说。你我都是熬煮岁月的俗人，偶然捡拾到了缘分的种子，才让你我相遇。你还耍子吗？干嘛呀你呀？替宋家母亲，给我
也知道抢了怪的钱，这个钱钱哪有那么快？这都是他，我是没给你两个人。师叔，救我！师叔，师叔，我来啦！开饭了，卤水豆腐做梦都盼着呢。上官灵素，慧海，真的是你啊！我想过无数种我们相遇的样子，却没想到是从天而降。十年了，你还好吗？我挺好的呀，平时也就是打家劫舍，欺负弱小，偶尔烧烧人家铺子罢了。行了，别说那些了，十年之约已满，我们的婚事是不是该办了？当初在佛前是你强吻了我。山下的女人是老虎，我铁了心拒绝的，可是你说非我不娶。婚姻大事可不能儿戏啊。老妹儿啊，挺刚啊，很有劲儿是吧？看我整的服你。女魔头，我们兄弟那咋咋呼呼能傻了呢？刚才是我不当心，才会被你们这些臭小子欺负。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啊？方丈是秦九老爷，还怕谁啊？万九算是死也不会跟你说，大师兄给那儿了。哇！那这个呢？慧海，你给我出来！那主人哄成这种了，不害怕呀？我就是少林寺长大的，当和尚见不得女孩哭。哎，看见慧海了吗？不认识啦？我是素素呀。素素，看什么看？有什么好看的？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念你们的经。慧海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坟头锥。慧海，慧海，你给我站住！闪开！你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！慧海，慧海，你给我站住！是素素没错啊。算了算了，不容易。你以为你穿成这样，我就认不出你了吗？很久没有这种心动的感觉了。嗯，慧海在哪儿？大师兄，嘘，一会儿再说，先躲起来。来，你干嘛？快！哎呀，你放开，放开！哎，谁？往哪儿摸呢？抱歉，意外。素素，慧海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干嘛？哎呀，刚才那个心脏怎么扑通扑通跳那么厉害呢？你传吧。大师兄，弄在哪儿了？师傅，恁找到大师兄在哪儿了不着了？嘘，有妖气。妖气？慧海，你听，外面。好像有什么动静，外面在说什么呢？
素素，你疯了！我们说好的只做朋友，你这是干嘛？方丈不是说了吗？山下的女人是老虎，老虎是人了！你信不信我告你非礼呀？嗯，很好。师出自重啊！无地天道狗！不准长！来！金钟馗！跳！72绝技，外练气功山河，内练灵煞本性，凡习少林功夫者，软硬兼修，出手软如棉，沾身硬似铁。而其中最为神秘、最为强大的一招，那便是如来神掌。上古妖魔是由世间恶念幻化而成，如今他已操控国师，种下魔术，一代将士。魔术一旦长成，世间将沦为寒冰地狱，万劫不复啊！方丈，可有化解之法？俺怎么知道为什么龙头棍这么脆呀？一碰就碎，我如何是好啊？压力太大，我先睡一会儿。大师兄，师傅怨紧了，咱可以吃酒味了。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梦见了一条很长很长的龙。哎，方丈，你要找什么？我帮你找吧。大师兄啊，师傅这是弄啥了呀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只要找到降龙罗汉，苍生或许还有一线希望啊。哎，这世间真有降龙罗汉啊？我怎么知道啊？
不过有一个人应该知道。话说达摩祖师西来传法，与后山洞内面壁九年，机缘巧合，洞中跑进一只老鼠，沾染了佛气，竟然修成了人形，名为有道。有道偷月龙藏，是少林寺唯一熟读达摩典籍之人。如果降龙罗汉真的存在，那他一定知其所踪。不过他妖性不改，网络了一众鼠辈，开宗立派，还自诩祖师，终日混迹江湖，因其恶行昭彰，被发至鸡祖山必生死大关，至今已近20年。方丈放心，弟子一定会找到有道师叔，请出降龙罗汉。慧海，此番降魔之路比你想的要难啊。是。徒儿，你有道师叔也是苦命之人，切记诸事有缘法，得失莫强求。说来我们老鼠帮的祖师爷就曾在少林门下，法号有道。怎么，你还把自己当少林同门了？哎，没有没有，我齐天霸绝无二心，愿为国师肝脑涂地，马革裹尸啊。少林寺会派人去鸡祖山寻找有道，我还真用得上你啊。哎，太好了太好了，我一颗血淋淋的忠心终于有机会了。这事不危险吧？乖，不过是让你去帮我杀一个少林和尚。留了我这口气，没人能伤你分毫。切记，绝不可让他们找到降龙罗汉。灰海，素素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你背着我偷偷下山，被我发现了，很惭愧吧？你违背承诺，良心不会痛吗？哼。你会有一条这么好看的手链啊。这是我娘留给我唯一的东西，我送给你，别再欺负我了。喂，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啊。那你现在有了。咱们非亲非故的不太好吧？这好吧，要不长大以后我做你媳妇。什么是媳妇儿啊？此一去路途艰险，危机四伏，不如就让我陪你上路吧。罗刹降世，世间苍生恐有大劫，不可儿戏啊。我怕今日一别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们是好朋友嘛，怎么会见不到呢？对，好朋友。素素，有些事儿执着不得，我是出家人，不会有男女之情的，就送到这儿吧，告辞。慧海，慧海。慧。承认你对我的爱从来都没变过，从来都没有。有完没完呀？这我跟你们说呀，这次我们一定有的赚，郭师傅知道吧？
好了，只要我们去了，一定飞黄腾达呀。后山呐，是去鸡足山的必经之路，给我20000人马，我保证。嘿，5个人就可以，给我5个人，只要我上那和尚，我们领了赏金就发了。大侄子，花姐的意思是问你，之前那些赌债什么时候还呢？嗨，二舅啊，我花姐啊，是我祖师爷的干闺女，咱们是一家人嘛，等杀了和尚拿了赏金，我们一起还吧，一家便宜两家占了。这个臭娘们儿，她是在羞辱我。搜死她！啊！哎，别！我跟你们说呀，郭师已经种下魔术，引罗刹僵尸，你们要是杀了我，老鼠帮一个也活不了。生日快乐！啊，我过生日吗？你们太吓人了！哎呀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你二舅也是最关心你的。刚才你讲我们杀一个和尚，哎，有好多钱哦？嗯？啊？啊？大侄子，来了个娘们儿。长得怎么样？长得挺带劲的，就是过于清纯，跟咱们不是很搭呀。我去你的吧！你说的就这小娘们吧？怎么，你们是要劫个色？看着不像吗？了解，这个是唯一的一条路吗？嘿嘿，你放心，今儿你一准跑不了。那就别控制了，大哥，咱钻个小树林呗，痛快。哎，你还有没有什么特殊要求啊？这几位大哥也就别矜持了，来，都过来搭把手，人多热闹。来，别急，宝贝儿，来这边走啊。哎，跟哥走。大姐，我真的用尽力气了。要不是我以身涉险，还真看不出你们的罪恶本质了。我速速习得一身武艺，为的就是除暴安良，伸张正义。我不收拾你们，还会有多少无辜少女惨遭你们这些流氓的欺辱啊！浪费我情绪。你们要想活命，就陪我演一场戏。谁的演技好啊？嗯。啊！非礼了，非礼了，非礼了！求求你们放过我吧！调戏良家妇女了，救命呀！我相公是少林和尚，他会给我报仇的。桂海，我被这个禽兽欺负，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我就是路过，你们继续啊。上官灵素，你太过分了。那事到如今就没什么可隐瞒的了啊！我摊牌了，你看，看到没？这个就是我男人，虽然长得是寒碜了点，但是他凶狠呢。我要是跟了他，一定会被毒打，被凌辱。但是这些我都不在乎，谁让你不在乎我呢？哎，和尚，这都是我分内的事儿，应该做的，不用过多吹嘘啊。我想明白了，我和你就是孽缘，就是天注定的，都是因果报应。来，那个禽兽，你弄死我，弄死我。大侄子，不能给老鼠帮丢人呢。你饿不饿？我煮碗面给你吃吧。小心！
铃铛铃铛，你在哪儿？二舅带你回家了。还生气呢？行了，一会儿等他们找到铃铛，我就该继续上路了。你别动，你出家人慈悲为怀，你就当是最后的告别好吗？国师欺负我，老鼠帮也欺负我，你个和尚还欺负我，说好的慈悲为怀你都忘了吗？慧海，你真的不爱我？不爱。你有本事再说一遍。少林和尚降妖伏魔，有本事你杀了我呀。你等我一下。哎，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？哎呀，我知道不是所有的努力都会有结果的，我也知道不是所有的承诺都会有以后的，但是我不后悔。事到如今，你就再给我一个拥抱，当作告别，好吗？素素，别闹了。我们劫道的什么都敢抢，就是不碰女人的心呐。为什么？因为碎了拿什么还给人家呀？慧海，你问问自己的心，你真的不爱我吗？你觉得还有戏吗？就差一层窗户纸了。了解。其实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人真的能了解另一个人的悲伤。杵那儿干啥？给我解开呀。20年前，方丈那个老秃驴把我关在这死人墓里，他告诉我，就在今天会有一个少年从天而降给我一拳，然后我就重获自由了。哎，这饺子都下锅了，这少年人呢？人呢？有道士说，哎呀，不应该呀。没关系的，拳脚无眼嘛，多吃一点，正是长身体的时候。小伙子气质真好，魁梧有力，吃相斯文，长得跟我一样俊俏。这么好的身手，整日诵经念佛，可惜了。哎，我真的不忍看你在人世间自甘沉沦。不如你跟着我混吧，老鼠帮我是老大，你就是老二。可惜啊，你初来乍到就身居高位，恐难服众。哎，对了，我有个干闺女，至今未曾婚嫁，不如你即刻与她成亲，做我女婿。
一切就说得过去了。哎，多谢师叔抬，但弟子是出家人，此事万万不可。如果你答应我的条件，我就带你去找降龙罗汉。相信我，我们出来混的，最重要的就是讲义气。嗯，我不同意。二舅，那祖师爷既然已经决定把花姐嫁给那和尚，我们不如将计就计吧。少散。干嘛呀？你们听我说呀，成亲虽然是真的，但是感情是假的呀。我们成亲的时候想办法把那和尚弄死，最后你们拿金子，我拿人头，不是两全其美吗？放你狗屁！哎呦喂，牌坊砸了！哎，那新郎官的性命当嫁妆，哪个姑娘会不心动啊？哈哈。哎，二舅别走啊！哎，让他走。爱情考验的是时间，成亲考验的是金钱，他会想通的。哎，你们都看见了吧？这少林和尚是属龙的，我干闺女属虎的，两人的生辰八字是日干同气，五行相补，这是上级的配对啊！哎，你们吃好喝好啊！那小僧愧疚，是师叔胡闹，这门亲事不作数，还望施主帮个忙，走个过场。相公有没有听过酒后吐真言？这一杯酒下去，才晓得你是不是真的一心降服了。嗯，佛门戒律不是儿戏，这酒我不能喝。搞什么啊？还没过门呢。没事，他们小两口啊，床头吵架床尾和，来，我们大家吃好喝好啊。慧海，喝了我干闺女这杯百年好和酒，我才放心让你去见降龙罗汉呀。啊，嗯，一言为定。当年我有道化成人形，却被逼着修佛，酒色财气都成了镜花泡影，不过一招快意江湖就被称作不入流的妖精。如今你慧海这般少林正宗也破了戒，我倒要看看你凭什么成佛。相公，嗯，哎，还没洞房就想见红啊？你就是那个跟到起我相公屁股后头死缠烂打的瓜婆娘啊？说啥子？还没喝酒你就上头了？交杯酒都没喝，你就想把人带走，不太合适吧？哼，本来我还挺忐忑的，但看你这长相，我就对慧海放心多了。哎，你这人怎么那么不要脸啊？人家和尚都已经成亲了，你还跑这热脸贴人家冷屁股？行啊，既然来了，就给我们这婚礼添点红呗。怎么，你们是要仗着人多欺负人少吗？快走快走快走
我们老厨房从来都是许个人多欺负人少，人就在面前，看样子你是带不走了。臭和尚没对你动手动脚吧？哎呀，动手动脚的是你。哎，滚！哎，不要耽误老娘在这多人。哎，我算看出来了，你们是串通好了，想用我这把刀来杀了这个小和尚。祖师爷，他就是一小和尚，为了咱老鼠帮，您今儿就行个方便呗。杀人放火金腰带，修桥补路无尸骸，为这点钱对自家兄弟痛下杀手，我老鼠帮没这个规矩。做人做事都是为了一个钱子，该的你是老江湖，这个道理你应该懂的噻。哎呀，这饺子只是凉了，人却连味儿都变喽。你就别傻了，你现在就是一过街臭老鼠，你信不信我打的你叫爸爸？爸爸！师叔，快走！都是自家兄弟，这个烂摊子只能我自己来处理。师叔，走啊！慧海，快走！降龙罗汉，在舍身崖南无寺。小子，信你所信，
放手去看。师叔，师叔，哎，快走！师叔，走啊！一念间，修行在个人。走不动了，不想去了。素素，别耍小孩子脾气了。那么多人因罗刹而死，我们得赶紧赶路啊。我不在乎。苍生有劫，危在旦夕，你能不能讲点道理啊？我是个女孩子，我需要讲什么道理啊？慧涵，我不能再等了，我只想要一个答案。想要答案是吧？好啊，上官灵素，你听好了，我是个出家人，是不会有男女之情的。十年的约定，那些都是狗屁，我们两个人绝对不可能。好，南无四圣好风光，祝你和响罗罗还玩得开心，就此别过了。跟我走。你放开我！跟我走！放开！你受伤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素素，素素，我不想被罗莎控制。我会变得又丑又笨，失去理智还乱流口水，这辈子都没人要了。找到了降龙罗汉，你就没事了。素素，你别睡，咱们快到了。我真的好冷，你也很冷吧？你抱紧些，我就不冷了。我真的不想去，你放我下来。你再不放手，我要挠你痒了。你想干什么都可以。那我想去藏经阁和你偷果子吃。好啊，我陪你。我还想藏在柜子里，去吓唬那些小和尚。好啊，铃铛掉了，我帮你捡。还有那只鹅，我想给它找门亲事。好啊，生一群小鹅，我们一起养。我想每天都看见你。好。好什么？好朋友。
不用什么都答应了。前面就是守神崖了，你说我们这样一直走下去会不会走到白头啊？我连头发都没有了，哪来的白头啊？放心，你一定会看到我变成一个糟老头的。可是我不想变老，你看方丈，他老了，很多事情都记不得了。不怕，我替你想着。慧涵，女人的柔弱都是装出来的，都是想骗你的。骗你多听他的话，我没事的，只是有点冷。你在这儿别睡，我去找点柴火给你取暖。慧涵，你笑起来的样子真好看。小和尚，你怎么哭鼻子了？我们是不是找不到南无寺了？南无寺就在前面，我刚才看见了。那你说，南无寺是什么样子？门口有一个大石狮子，香火很旺，很多人都在排队，可热闹了。你骗人的时候就会摸耳朵，只有我知道。慧海，我想歇一歇了。素素，素素，不要！我们不去南无寺了，也不找降龙罗汉了，跟我回少林好吗？慧海，遇见你真好。可是我不想变成怪物伤害你。再见了，好朋友。
苏苏。徒留一句话，来不及对你讲，徒留半生温暖，无处安放。苏苏，趁热那一秒，睁开你落日窗，托付光亮，风雪中飘扬。这一路等待有多漫长，终于茫茫，半生思念如何够欢畅。喂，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啊。那你现在有了，长大以后我做你媳妇。海，真的是你啊！我一定会让你亲口承认，你对我的爱从来都没变过，从来都没有。我知道，不是所有的努力都会有结果的。我也知道，不是所有的承诺都会有以后的。但是我不后悔。都是一场骗局，求生者死于长生，这是定数。世上哪里有不死之人？你的千秋大梦该醒了。种下魔术之时，你早已身处炼狱之中。我命已如风中之烛，死不足惜。心窍，竟信了你这个恶魔。快逃吧，逃出去！啊！你醒了，你为什么要救我？我不救你还能看你冻死啊？我齐天霸呀，本身也没几个朋友，让你一场婚礼都给我弄死了。二舅也没了，花姐也没了，连祖师爷也没了。我听老人说呀，这人死了以后，魂会飘到天上去。他们在天上会变成星星，然后他们……哎，算了算了，不想了不想了，来，过来烤烤火，暖和暖和。
靠在一起，彼此取暖，这样就不冷了。和尚，你的心情我理解。素素和祖师爷，那都是前后脚走的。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节哀，我顺便。根本就没有南无寺，也没有降龙罗汉，都是骗人的。你干嘛去？去皇城。哎呀，你醒醒吧，去皇城就是送死。这么多人都死了，不差我一个，我得去找罗刹报仇。哎，哪来的？这个是我救你的时候捎带手捡的，我还说呢，你腿要是瘸了，我拿它给你做拐。这是降龙法杖。哎，那你碰见降龙爷了吗？那降龙爷是把这东西送给你了。佛祖保佑，虽然人没见到，但是有希望了。走吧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罗刹去啊！哎，你不是要去皇宫吗？那道活比你熟啊！咱直捣黄龙，干翻那老巢，给大伙报仇啊！走走走走走。就是他，就是他！干嘛？你找到了降龙罗汉？就算没有降龙罗汉，我也会拼死一搏，封印罗刹。想要封印罗刹，就要进入冰封炼狱。这盏黑莲灯可以连接人间和炼狱，不过你是凡胎入身，不过一盏灯的时间就会如我般苍老。你可想好了？因你而死，我要将你封印，为这天下苍生除害。降龙息咒，待我魔术长成，即便降龙在此又如何？就凭你，奈何得了我吗？
说什么为了天下苍生，都是胡扯。天下苍生，我又岂能容你？
师傅，咱囊喝上了，冬天好难熬啊。熬过了极寒之日，就会越来越暖了。也不着了，大师兄那儿冷不冷？大师兄去的地方比这里冷得多。那咱们是不是得让人给他少一顶帽子？你大师兄啊，比咱们有能耐多喽。谁说了？去年冬天的时候，他把柴硕拉湿，我看他比给咱多穿了一条裤子了。降龙罗汉在此，不许乱说话。哎，师傅，您是不是又老糊涂了？您摆的这尊佛不是降龙罗汉。亮亮，师傅老糊涂了，只希望苍天在上，不会看错人呐。素素，我说过，你能看着我变成个糟老头子，你知道吗？我走了很长的路，年复一年，不知走了多久，我终于找到了你。你终于肯承认你喜欢我了。红尘俗事尝过了就够了，只是真的好疼啊。慧涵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有时候相爱不一定要有结果，因为爱是没有尽头的。明白了，都明白了。哎呀，拼尽了全力找到你，我却该走。我有遗憾，但是我不后悔。慧涵，往后的日子没有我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好朋友，你会一直在我梦里，一直在。还是来了，人情冷暖都是虚妄，不值得贪恋。只有你仍在执迷不悟。你可知，你口中的虚妄，才是人间滋味。世间已沦为一片冰封，再无杀戮，亦无纷争。
我做的是佛都做不到的永恒。人生固然苦短，可你曾见过人间烟火，可曾尝过动人真情？人言佛度苍生，却不知苍生度佛。我要将苍生握于虎掌，我要将神佛踩在脚下。人间已经万劫不复，能渡你的只有我。我要这世界唯我独尊。小鹿罗汉又如何？苍生如蝼蚁，怎值得你一丝守护？苍生于世，如叶落大地，生生不息，一草一木皆为神圣，谁敢高高在上与众生为敌？若是妖，我便除妖；若是魔，我便降魔。我既为菩提而生，又何惧尘埃而死？素素，慧海，好久不见。素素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，我真的很想你。哎，我们是好朋友嘛，怎么会见不到呢？
好朋友。没想到我对你这么重要。别动。原来我以为你只是拿我当个兄弟，现在我什么都懂了。走吧，我要跟你回少林。施主，施主，慧师傅，施主，慧师傅，冷静，冷静啊！我想明白了，我要跟你回少林，冷静一点。我要跟你回少林，我要跟你回少林。哎，不敢，你别抛弃我，受不了了！我要跟你回少林了，我想明白了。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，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啊。到海角，判断盘断肠。